大家好，我是小翔。 NBA 的单挑技巧在国际赛场上并不管用，从某种程度上来说，我倒挺希望球队输掉一场比赛的。这是波波维奇在美国队第一场热身赛输给尼日利亚之后的发言。球队如波波维奇那样输掉了比赛，被尼日利亚扔进了20记3分，可能输掉一场比赛给美国队的教训还不够。今天他们再次输给澳大利亚，比赛甚至都没打到最后时刻，澳大利亚带着5分的优势进入最后2分钟，最后赢了美国8分。输给澳大利亚不算是美国的新鲜事，2019年世界杯的热身赛，美国在热身赛里输给了澳大利亚，之后的正赛甚至半决赛都没进，最终排名第7。美国男篮失去统治力可能不再只是一个疑问句，起码现在他们还没拿过来真正的统治力给球迷看看。这两场比赛都打得十分丑陋，之前梦之队标志性的紧逼防守打反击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一个个强投3分，试图以手感击败对手，把比赛变成了3分训练课。于是第一场比赛，杜兰特13投4中，比尔7投1中，全队只有 41.3% 的投篮命中率，甚至尼日利亚都开始紧逼造美国的失误，场面一度非常尴尬。今天打澳大利亚，美国队进攻倒是好些了，利拉德上半场就飙中16分，但下半场就哑火了，他们的防守依旧烂到了极致，就像是几个球星随便来打打野球。你什么时候见过米尔斯可以这么轻松地单打杜兰特？其他人的协防又在哪里？米尔斯今天打的简直就像巅峰艾弗森。再来看看美国队今天的护框表现，澳大利亚多少次冲击篮下都是轻松上篮得分，连勇士都不敢单纯的让格林去护框。现在的这支美国队是没有一个靠谱的组织点，好像只有追梦有点组织属性，没有很好的侧翼防守人，整体的身高偏矮，但还又打不出勇士五小的灵动性，同时还没有一个可靠的内线护框点。用追梦担当小阵容的内线是没问题的，但问题是勇士队是多少年磨合出来的默契，这支美国队只在一起打了10天左右，这些球星打惯了魔球体系，当遇到 FIBA 规则的赛场就很不适应，一旦手感冰冷就很容易陷入尴尬的得分荒。这两场比赛给人的感觉就是这样，单靠球星的个人天赋以及身体素质来碾压一切的时代已经过去了，现在全世界的篮球水准都在进步，和美国的差距也都在逐步缩小。 NBA 连续3年的 MVP 都被外籍球员斩获，已经可以说明一些问题，美国队依然是账面实力最强大的队伍，但是时候收起他们那可笑的自负了，耐心磨合阵容，端正自己的防守态度，打磨战术细节才是正路。今天的比赛追梦格林得到了1分，用范志毅的话来说，就是篮球比赛拿1分可不容易的。算上2019年世界杯的最后3场比赛，美国男篮最近5场比赛输了4场，还用范志毅的另一句话来说，就是美国队输的脸都不要了。喜欢就点个订阅和赞，谢谢支持。